是在山下买的。对啊，山下买的啊。你做菜真的都很豪迈。每次露营的时候，我都不会在市区准备太多的食材。我会沿途到每个地方的时候，去看看当地有没有一些特色的东西，然后把它变成平常在吃的东西。哎，不要有土的呢，水土才好啊，脚头右边。哦，水蜜桃绿竹笋，就是因为在水蜜桃的产地，然后产的绿竹笋。这真的很好吃，好像是水蜜桃罐头。太好喝了。被人家看着备料很紧，哪有？你在北海道，大家也常常看着你备料。没有，那时候大家都喝水了。所以这是在山下买的鸡。对啊，山下买的啊。你做菜真的都很豪迈。你鸡有洗过吗？我现在在过水洗啊。等一下洗完捞起来之后再洗的，还没有要煮。
不是啊，没办法啊，要不然。像我露营，如果要鸡汤什么，会在家里做。哦。就不要用那么多瓦斯。对，所以我因为怕用那瓦斯，所以我用木炭再慢慢煮。因为等一下我们在炒菜的时候，有没有？就让它炖。对，慢慢的帮它炖。我是跟屠夫出来露营吗？炒四季豆有一个诀窍，就是说炒一炒要加一点点水，这样才可以保持四季豆比较翠绿的颜色。除非你要做干煸四季豆，但如果你想炒出很翠绿的四季豆，那它水分被炒掉的时候，你就需要加一点水。你看这样炒起来很绿，很漂亮。喜欢拿当地的食材来入菜，因为我觉得这种才像是一种生活，就是走到哪里能够吃什么就吃什么的感觉。好吃。就这样分了。哇塞！你要不要加点鸡汤？你有鸡汤吗？有啊，你拿回去拿给你。就像它熟比较快，对啊，它再炒干它就有了。干杯！耶！辛苦了，大厨。哪有不是我辛苦，是大家都辛苦好不好？这菜刚刚这样的菜色摆在桌上啊，小米姐一直在那边大喊说：“哇，拜托！”很久露营没有看过，看过这么多菜的。其实今天的菜色，因为是我们沿途上来买的，所以比方说像你看这些青菜。那个秋葵啊，也是在这边买的。高丽菜是那个这边老板娘送的嘛。然后丝瓜也是这边买的。然后香肠也是那个头目的那个水蜜桃老板送的。
你平常露营都会做什么菜？什么都做哎，如果有人真的是很疯癫呢。奇怪，会做菜就叫疯癫？那就是会一直做，一直做，一直做。没有，像我们去露营的时候，常常那种营地的老板啊，或是说可能在台中的谁，他们刚好手上有什么食材，他就会拿来送。曾经有在露营过，杀过一只鸡，因为人家提了一只鸡来，然后就对，就煮了一锅鸡汤。哦，对对对，没有啦，这个鸡汤也是这边买的啊，你看。这个是竹笋鸡，啊，味道应该很酷。各位观众，敲几下，哇，成功！这个真棒哎！我觉得有可能偏湿，但是不会啊，不会耶，这很蛮好的啊。我跟你讲，如果好的米啊，煮起来比电子锅的好吃很多，这是不是？对，来赶快吃一口看看，而且。下面的锅巴，我最喜欢吃下面的锅巴。对，每一次那个煮饭开锅都是一个惊喜。哇，你好神哦！煮饭神人是我们的老板哎，很好吃哎，而且饭的那个熟度啊跟 Q 度啊都刚刚好，也不会太湿。我好饿，我赶快吃。那你吃一点卤肉看看，这个就是要配饭，里面有其实就是小卷炖猪肉，然后我加码了白萝卜跟鹌鹑蛋。而且就饭了吗？这样搭配那个卤肉，对，就是用那个卤肉，就是要飙崩，对，一绝。对，哇，可以在山上，你看避暑胜地，然后又可以吃到这些美味。谁教你做饭的？做菜？没有人教哎，看阿嬷煮一煮就会了。那你从什么时候开始会做菜？二年级吧。二年级？对啊。做菜给自己吃还是做饭给我哥吃？我哥说要吃蛋炒饭，我就去炒蛋炒饭给他吃。应该很难吃吧？不会啊，你现在吃你就会觉得很难吃吗？要一起吃饭啦！耶！加班啊，加班啊！它有没有一点姜味？没有没有，不会。大家一定要尝一下这个白米饭。大家不要觉得我们很奇怪，我们为什么在玩火？现在算是夏天，台北市的温度现在是38度到39度，现在的温度应该只有十几而已，17、18度而已。所以你看，我们旁边还要生一摊火，然后来保暖，身上还要穿着那个防风的外套。对，我穿。想不想要穿羽绒衣？羽绒衣真的会冷，真的会冷哎！你看这个脚。穿着短裤都会冷的，下面整个那个夜景啊，就是百万夜景，桃园对不对？对，桃园市区的夜景，这个避暑胜地真的是非常非常非常棒。现在看那个星星都出来了。对啊，星星啊，月亮啊，夜景，微风，然后生的一滩火。我觉得露营爽度这两个字真的是非常重要，就是很多东西，比如说这个，你看起来就是一个很酷啊，这个很酷哎。对对。但是你在吹的时候，它就是有爽度。我有一个爽度很高的。我看完了。这就是爽度很高的一个叫做焚火的七彩粉。哦。然后它这个包装整个就是环保材质，所以可以直接丢下去烧。所以可以直接烧。对。就是要创造今天晚上的高潮的感觉。有什么特别的？要等一下下。会不会傲泡啊？不会，要等一下，要有耐心。OK OK OK。我们大人露营就是很 OK， 爽度要有，要有耐心。我们要开始出现了。哇，现在烧的是蓝色的。对。就是蓝色啊，所以它的节奏会一直变色，一直变色，一直变色，就随着火焰的大小，然后它烧到不同的地方，就大致上是差不多这样子。感觉那一包有点像是我们买那种跳跳糖的感觉。对对，跳跳糖拿起来很像跳跳糖。哎，小米姐，我们今天还有上来的时候买了这个超好吃的水蜜桃，你吃吃看。我真的觉得吃下去一口之后，我觉得我的天哪，这水蜜桃也太好吃了。第一口那种真的很好吃，对不对？从早上来的时候就已经先吃掉两颗了，因为真的太好吃了。拉拉山就是盛产水蜜桃，对，北横那边沿路大家都可以买水蜜桃，很好吃，真的超甜的，好吃。你看颜色就在变，嗯，哇，又变绿色了。
哒哒哒哒。We can try again.